今天上午，台北市中山区松江路上一栋大楼地下室发生有工人遭到电击意外。这是一名台铁的外包工人，当时他是在地下室要抄电表，就误触电源遭到电击，当场失去了生命迹象，送医抢救之后目前恢复了心跳。意外现场已经拉起封锁线，地上还留 有一滩血迹。台电外包人员工作中遭到电击。台电人员来送医。台电的外包，男生被电，然后女生发现他的。意外就发生在24号上午。据了解，现场是一对夫妻，是资深的抄表外包人员。先生前往台北市中山区松江路的一栋大楼地下室抄表，没想到过程中却误触电源，突然遭到高压电击。还好当下太太就在身边，立刻报警。抄表，抄表，因为我们是固定有定期抄表日。这平常都是他来的吗？今年度是，他是一个很资深的抄表。消防人员获报赶到后，先将大楼断电，再将男子抬往安全的地方来进行急救。送医抢救后，目前人已经恢复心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